哪一次关键时刻不是我力挽狂澜？你说，你说说。你呀你，整天就臭着脸，好像我欠你似的。只要你走过去，那个温度就会瞬间下降，空气都会凝结成冰啊，大哥。叶千羽，你喝多了。我没喝多。你喝多了。接着喝啊。接着喝。喝嘛。喝不喝？不喝。喝不喝？不喝。喝不喝？你干嘛呀？喝不喝？你松开。喝不喝？不喝。喝不喝？喝。喝，我喝。喝。喝。就拿这个喝。真乖，我喝了啊。你还没喝呢。笑一笑好不好？你笑起来最好看了。叶千羽，你平时都这么跟陌生人喝酒啊？你可不是陌生人啊，你是同好，我最喜欢的同好。